我身上好痒啊，快帮我看看。这不是熊大吗？你看看你的身上好多的毛毛啊。熊大熊大，你怎么还生气了呀？太痛了，我能不生气吗？哎呦我去，快帮我看看我的身上也好痒。绿巨人，绿巨人，你看你的身上也好多毛毛。你这是有几年没洗澡了。绿巨人，你可要忍一忍。给你清理干净身上的毛毛，你就可以变回帅气的绿巨人了。再拿水冲一冲，看看是不是很干净了。太感谢你了，我很满意。快帮我看看，我身上痒得受不了了。哎呦，我说你熊大，怎么又来了？你可要忍住呀。你都一年没洗澡了，身上能不痒痒吗？我给你清理干净，又可以变回狗熊领，最帅气的熊了。你能不能轻点，这也太痛了吧。熊大熊大，这么点疼痛你都忍不了吗？不要啰嗦了，快一点吧。好啦好啦，熊大又变帅气了。哎，这不是唐三哥哥吗？唐三哥哥，你的腿毛也太长了。来来，我也要给你清理干净。我也要让你变回帅气的唐三。清理完这些毛毛再给冲干净。唐三可是斗罗最帅气的男人。